你喜乐吗？为什么你喜乐？因为耶稣降生，降生在哪里？2000多年前降生在伯利恒城没有错。那今天要降生在你的哪里？心里啊！感谢主。然后我们读这段经文的时候，希律王在问说：基督当生在何处呢？啊，我们今天就要思想，耶稣降生的消息跟你我有什么关系？啊，我们今天一起来祷告，求圣灵来开启我们的心灵，让我们的心就是从神的话语的再次来提醒我们。当我们在庆祝圣诞节，虽然活动都过去了，但是圣诞的意义是不是一直存留在我们的生命里头？我们一起来祷告，求圣灵来启示引导我们，对我们说话，为你听的心，为讲的，求圣灵来引导我们，教导我们。我们一起开声祷告。主啊，要谢谢你，赞美主，赞美主，圣灵引导我们，谢谢耶稣，赞美主，赞美主，引导我们。主啊，感谢你，求你的灵充满我们。主啊，赞美你，主啊，感谢你，赞美耶稣，主啊，谢谢你，主啊，感谢你，求你的充满每一种人，你开启我们心里的眼睛，帮助我们，让我们的心里面充满你的时候，充满你的信心，就是与你来，主啊，与你这些来。看见主你在我们的生命里面做我们主的王，主啊，让我们每个人生命被你使，每个人是被你建立。求你对我们从一起听着讲，你教导我们，带领我们。主耶稣，我们赞美你，主啊，我们在这里一起敬拜你，主啊，因为你是荣耀的君王，主啊，你是配的称颂赞美的主，主啊，我们的生命就是要来歌颂你，我们的生命就是要来敬拜你。主啊，求你在今天这一段从你的话语里面，求主开启我们心灵的眼睛，让我们看见主啊，你是我们生命的主，你是荣耀的主。主啊，让我们要知道我们的生命只有在你里面，我们就有极大的能力和盼望。主啊，求你带领我们来思想你的话语，无论是听的讲的，求你来教导我们。谢谢主，掌管以下的时间，奉耶稣的名祷告，阿们。我们知道，在这个月是一个圣诞的季节。那这个礼拜当中，我们看到很多的圣诞的活动。那在一般的社会里面，我们看到餐厅里面或舞厅里面做了一些活动，就是把圣诞这2个字挂上去。圣诞舞会，圣诞特餐打折价。这些活动，那到底这些圣诞舞会，我们知道12月24号晚上特别有些人就是狂欢跳那你就想这些活动到底跟圣诞对它有没有真正的意义？然后基督徒我们在这几天我们有圣诞的活动、圣诞的晚餐这个晚会，这些人我们都在想，到底圣诞对我、对其他的人有什么意义？虽然这圣诞节活动会过去，但是我们要更进一步的来思想，耶稣基督降生的这样一个消息，跟你我有没有真正的意义？有没有持续在我们的生命里面，成为我们的生命一个很重大的意义？我们今天看这段圣经里面，看到说，当耶稣降生的时候，有3种人。今天这段是有3种人对耶稣降生的态度是什么呢？你看到这个大纲，我请后面的同工大纲打出来。那我们就看到或是周报里面有，周报里面有。我们看这段经文，看到3种人对耶稣降生的消息的态度，来思想我们是不是有一些态度我们要调整，以及什么态度是我们要学习。第一种人的态度就是希律王跟合城的人，耶路撒冷合城。我们看到圣经告诉我们，就是说，当希律王的时候，耶稣降生在伯利恒那有几个东方的博士来
从东方来到耶路撒冷，要来说在寻求说，那生下来做犹太人的王在哪里？我们在东方看见他的心，特来拜他啊。所以当时候我们知道，那巴勒斯坦那个犹大这块地区的统治者是谁？是叙利王啊。叙利王听到这些东方来的博士，这些博士就是所谓的智慧人啊，就是一些智慧人，他们就是观察星象，就想有一个启示很特别，上帝说让他来寻求这位犹太人的王。那你看这些人来的时候，在问这句话的时候，叙利王听了怎么样？圣经告诉我们说什么？心里就不安，然后合成的人也都不安。请问，为什么叙利王听了不安呢？因为怎么样？怎么有一个王要来跟他争夺王位啊？比如说耶稣基督这位犹太人的王，他怎么有一个新的王要来？等要取代他的王位，等要取代他的权势跟地位，取代他的权利。哇，你看，他心里就不安所以我们就想，有一些人不愿意相信耶稣，知道有圣诞节没有有很多人会听到耶稣，但是为什么不接受耶稣呢？因为人心里面讲说，我如果相信了耶稣，我心中许多的那些享受啊，或者是想要为所欲为的都不能做了他心里面怕失去什么叙利王怕失去权势地位。那你会看到人心里面也会想说，那我信了耶稣，不会失去。就是他们不认识耶稣。你像耶稣，他不是要做犹太人政治的王，他是要做怎么样？全人类的王。犹太人不晓得这位上帝在旧约先知所预言的这位弥赛，不是要来做政治上的弥赛，是要做什么？心灵上的弥赛，就是心灵上的王。这位上帝所高立差派来到地上的王，是要做人心中的王，他是万王之王，他是要来管理我们心中的王。所有地上的人，地上的总统跟君王、总统、君王都是要怎么样承认耶稣是王，所以他是万王之王。所以，当一个人不认识耶稣是我们生命的王、生命的主的时候，他就会怕失去什么？就是他不认识主。所以我们今天也要讲，我们心中会不会也说我们敬拜上帝，但是我们心中会是怎么样？非常虚荣。这个主你不要管我管对吧？我们不愿意让主来管怕被主管。刚才我们唱的诗歌有一首诗歌里面要让主来什么掌权。我们基督徒每一个信主的人，就是要让耶稣来我们心中做王，做王就是要让王来怎么样管理嘛。我们心中如果不让主来管理，不让主来掌权的话，会怎么样？就会心里不安我们碰到一些问题，我们碰到一些事情，如果不让主来管理，我会心里不安所以要记得，让我们心里面讲到，我们有没有让耶稣在我们心中做？合成的人也心里不安。为什么合成的人心里不安？因为两个王，新的王来的时候会这个城市里面会怎么样发生变动会变动。人就是怕变动，有没有？人习惯在一个环境里，人习惯在一个传统里面，人习惯在一个生活方式里面。当心中有一个要变动的时候，会怎么样？会不安。
所以当我们会看到有一些人，我们跟他传耶稣啊，来信耶稣，他会惧，他会不安。为什么？他怕怎么样？怕他过去的传统会失去，传统失去，怎么样？如果你最近有传福音，报佳音传福音的时候，跟人家传福音，他听了听，好像是不错，可是到一个点呢，请你来信耶稣啊，他说不，为什么？因为这跟我们的传统性不一样，有没有？他说我们信了主就不能去说什么，不能去拜祖先了。好像觉得已经对他的传统会产生很大的冲击。其实他们也不认识耶稣，才会有这种不安。你会跟他分享，你认识耶稣基督真的是你才知道怎么样来孝敬你的父母。你真的信了耶稣，你才知道怎么样来纪念、怀念你的祖先。基督徒是慎终追远，不是忘记了，而是说用一种更有意义的态度来纪念祖先。我们要拜的是谁？是拜这位真神上帝。我们要纪念的是这位。我们要纪念是我们的过往的这些先人、这些祖先。所以把这个真理讲清楚，才不会不安。所以弟兄姐妹，我们就是要想到说，当耶稣来的时候，当这个好消息来到地上的时候，有的人就是因为不认识主，所以才会不安。所以要跟他们说，主耶稣基督来，要成为我们的王，成为我们的救主，让我们的生命才有真正的平安真正的盼望。那我们看到第二种人是谁？就是祭司长跟文士。你看这个希律王，他就找那个祭司长的民间的文士来问他们说：基督当真生在何处？祭司长跟文士他们就跟他们就举说先知书说什么？犹大地的伯利恒啊，你在犹大诸城中并不是最小，因为将来有一位君王要从你那里出来做牧养我以色列。你知道这文士祭司长对旧约圣经都很熟他是引用旧约圣经就告诉他们，以先知书所启示所讲预言这位弥赛亚的这位君王要来。生在哪里？伯利恒，真的应验的怎么样？耶稣生在伯利恒，应验的先知书所讲。我们就想到祭司长跟文士，他们圣经很熟可是他们听到耶稣降生的消息，他们的态度是什么？他们有没有去看看到底耶稣这位弥赛亚来了吗？不闻不问他们呢没有行动，他们还是过他们的宗教仪式，他们没有出去寻访，真的这位弥赛亚已经来到了吗？他们没有去寻求这位弥赛亚，所以他们虽然有圣经的知识，却没有什么实际寻求弥赛亚的行动。这是提醒我们基督徒，我们知道耶稣降生好消息。我们读圣经，知道耶稣降生，所以我们听到耶稣降生的好消息，就要怎么样？要行动就告诉人我们不能像这些祭司长文士说听听说，没有，他们没有实际的行动，有圣经的知识，却没有福音的行动，这是给我们极大的一个提醒。感谢主，在前天礼拜五晚上，去新义乡东埔部落，他们有一个回暖会，在一个同富村，在那个村子里面，那天晚上，他们那些就是原住民的牧师带领他们，在那个同富村还没有
活动之前，晚会还没有开始前，就带领诗班走那一条路，唱平安夜啊！哇，我到的时候6点到的时候，哇，听到他们就开始唱平安夜，然后他们一些弟兄姐妹都邀请村子里面的人来那个国小参加圣诞会。哇，他们就想到这个村子里面都没有教会，啊，他们就利用这个一个据点，然后在那一天晚上举办圣诞晚会，邀请那边的居民听，包括原住民的、客家的民都有。然后隔天呢，就是昨天昨天中午他们又有一个福音的茶会啊，在福音茶会的时候呢。我们就做的跟一些朋友这是他们的福音朋友，就是他们邀请来的黄木村的朋友，就一起吃饭，我们就跟他们一起吃饭。然后旁边就有一位欧巴桑一个妈妈，大概50岁。他用台语说：“你信耶稣，干那叫好我们的信耶稣怎么这么好呢？对我们这么好呢？请他们来吃聚餐了。我们那也对我叫好了。是啊，因为耶稣对我们很好。因为耶稣对我们叫好，耶稣爱我，所以我们就是要爱你们说，那他就会觉得说，你们这些人怎么这么好？我看到那个东口长老教会的执事就很殷勤的款待这些，招呼这些福音朋友来到他们当中。我就想到，真的是说，能看到这些弟兄姐妹，他们真是把耶稣，我们得到这个好处，得到救恩的福气，就跟别人分享。我就是看到说，真的是我们有这样的求圣灵不断的提醒我感动我，催逼我，能够把耶稣的好消息告诉你。因为有些人不懂不知道信耶稣多么好那个旁边讲话的那个人就说：“耶稣是外国人吗？”不是的，耶稣也是东方人。他以为因为宣教是从英国、从美国来他以为耶稣是东方。他生在犹太，虽然他生在成为犹太人，可是他来里面做。把主的主，做那每一个人的主，不是讲犹太人的主，是全世界人的主。耶稣是从死里复活的主，所以很惊你讲他说他也听懂了，听不懂的举手，他也听不懂的举手，听不懂，非常我有点翻国语呢。伊讲伊可能是那种叛逆来的。拍面来给教的，你知道拍面是什么吗？邪灵来搅扰他了。你信仰说你怎么敢来？不要好有那么好那个邪灵，我拍面都没给伊搅掉，对啊，你就爱信仰说你怎么敢来？耶稣你呼叫耶稣的名，就跑掉掉。你呼求耶稣的名，邪灵就跑掉了，听懂吗？这个意思。你们信耶稣这么好，是啊，说耶稣是真神。所以他有权柄，从死里复活，胜过魔鬼的权势。所以他听到真的多好。所以你看，有些人不知道信耶稣多么好。我们在报佳音，佳音是什么？好消息。你今天得到好消息了吗？阿门啊！阿门。你得到好消息了，请举手。谢谢主。请问你有没有把好消息报给别人呢？有人举手，太好，感谢主！教会大大的复兴，明年增长1倍。今天现在多少人？今天60几个人，不止80个，不止1倍。每一个人都愿意去打开你的口说，来信耶稣，偌好你刚才信耶稣多好，请你来信耶稣，知道吗？人心里面真的多么需要耶稣跟我谈话的人，还有另外一个老太太，已经信主，长老会的会友嫁到那个同木村。她说，因先生看伊咧读圣经，唱诗歌，圣经有个提担量，从
不要怕哦。好，为你先生祷告哦。你看他信了耶稣多好，那个先生就骂他的心经哦 ，OK 的。但是先生就咒骂他，我说你不要怕你先生，好，为你先生祷告，求神感动他悔改的灵，赐给他悔改的灵，让他来信耶稣，就不会再阻挡你。啊，像那个叙利王，叙利王一直要阻挡耶稣，排斥耶稣，所以我们就要为那样的人祷告，哦，求圣灵感动，开启他的心，知道说信耶稣多么重要，信耶稣多么好啊，哦。所以我们在报佳音，不是只有这一个礼拜报而已哦，要怎么样？有机会你就是报，就是告诉他们。你若不讲，人家不知道。哦，还有义工假后所以道生活，哦，得到好处要怎么样？告诉别人。哦，真的是。所以我们要知道，主耶稣来，他的好消息，他在我们的生命。我们得着从主来的平安跟喜乐，你得着的有没有出去？有没有说出来呢？很重要。哦，我们不要像圣经这里所说，祭司长跟文士说而已。我们仍然我们要说，不仅说，我们不仅听而已，我们要怎么样？有行动，有福音的行动。第三种人是谁呢？就是东方几位博士啊？谁说三位？圣经有没有说三位？没有啊，是我们这里画家画的。看卡片都画3个人骑着骆驼。圣经没有说3位啊，没有啊，有几位？几哪的？台语讲几哪？几哪？你台北语讲几哪？几个？他们来到。来到耶路撒冷，要来寻求这位犹太人。这几位博士，他们从哪里来呢？他说从东方。我们来看，那个陈一号，再把那个地图把它看出来。那地图里面，我们看到，有那个另外一个哈。这个比较纯练，在上面那个，对，这个看得到，你知道，看得清楚吗？他们从哪里？他们在这里，你看哦，东方啊，你看哦，这里就是，你看大马士。耶路撒冷在这里有没有？耶路撒冷啊，这是巴勒斯坦地，那个就是耶路撒冷在犹大省。那他们从东方来的呢，在大概这块地区，米索波大米亚这一块地区，从这里来到耶路撒冷，绕了一大圈。请问啊，这条路多远啊？好远啊，几公里？不知道，你去。走走看才知道。你看啊，这些博士们千里迢迢来到耶路撒冷，所以我们从他们的身上看到几个重要的态度。那这几个态度是我们每一个基督徒，当我们相信耶稣是你的救主，在耶稣降生在你的生命里头，当我们真的承认耶稣是我的主，我的生命的主的时候，我们要像这些博士们，他们对主的态度是什么？第一个是什么？渴慕寻求主，说一次，渴慕寻求主。请问他从哪里看出他们渴慕寻求主呢？千里迢迢来到耶路撒冷，我不知道。当然了，他说他们骑的交通工具是什么？开汽车吗？没有啦，才第1世纪哪有汽车一定？他们就骑什么？骑骆驼哈。骆驼比汽车的速度怎么样？很慢，很慢。他们要经过那个诗歌里面说，他们跋山什么？涉水。你看，从这么远的地方，跋山涉水来到耶路撒冷，容易不容易啊？
他们为什么要来到这个地方做什么？他们不是去观光的，他们去做什么？要来寻求这位犹太人的王，就是万王之王耶稣基督。所以兄弟们，他们不辞劳苦，克服任何的困难，克服天候气候的影响，他们专心来寻求敬拜耶稣。弟兄姊妹，信耶稣好不好？好。耶稣对你好不好？好。好哈。真的吗？真的。请问你每天有没有起来？你几点起来跟耶稣你好？几点起来跟耶稣说主啊，我多么喜欢来亲近你？6点太好了，能够6点起来亲近主，不错了哈。所以如果你还不是6点起来的人，鼓励你至少6点半要开始起来敬拜、渴慕上帝。基督徒要成长，就是要怎么样？渴慕寻求主。说一次，渴慕寻求主。我们承认耶稣是万王，是什么？王。你承认耶稣是你的主吗？阿门。你承认耶稣是你的王吗？阿门。阿门吗？好。那我们就像他们，专心渴慕寻求主。他们克服任何的困难，来寻求耶稣。弟兄姐，最近天气怎么样？很冷。窝在被窝里面怎么样？多温暖。可是呢，耶稣有没有比被窝更好？有。更好。所以要怎么样？起来。想到主对你多么好，就起来怎么样？渴慕敬拜主。渴慕寻求说：“主啊，我今天要去上班，求你给我能力，求你给我智慧。”哦，所以我们要渴慕来寻求主。当我们想到我们的主对我们这么好，说爱我们的主，我们就要怎么样？渴慕来寻求。哦，所以我们来敬拜上帝，礼拜天也是如此啊。来敬拜上帝，主日崇拜好不好啊？好啊！请问你几点来敬拜上帝呢？我们几点开始崇拜呢？9点半。你几点到呢？你最好几点到？9点半刚好到呢。告诉你，最少9点20分就到。阿妹，阿妹吗？阿妹。我告诉你，去年寒假，去年2月。去韩国参加一个教会崇拜，崇明中央教会。你知道他们崇拜要排队的，你知道吗？知道。我们参加那一堂我们以为我们半小时提前到可以坐到最前面，哪知一看怎么样？人家已经排到很远了，我们排在最后面。哎，你看到他们要去敬拜上帝是怎样？是抢第一的，他们不是半小时就到。我们以为半小时我们是最早到，错了，我们是最慢到的，因为他们怎么样？韩国这些弟兄姐妹比我们还早，他们就排队，看了很感动。主啊，求你给我们有这样敬拜上帝的心，给我们有一颗渴慕敬拜上帝的心。阿门。阿门。你想到说，主啊，我要来圣殿来敬拜你，想到耶稣这么爱你，这么荣耀的君王。怎么样？就快跑起来，把棉被掀掉，赶快起来敬拜上帝啊！不用怕天气的寒冷。我那时候也是2月份跟这个天气差不多，他们更冷哎，那时候更冷。弟兄姐妹，当我们心中有渴慕寻求主的时候，天气都不能阻挡你来敬拜上帝。哎，真的，求主帮助我。渴慕寻求主。第二个，他们的态度是什么？谦卑敬拜主。说一次，谦卑敬拜主啊！谦卑敬拜主。怎么看出来呢？他们看到那颗星，走到一个房子上楼停住，他们就欢喜进到那房子里面，然后就怎么样呢？看见小孩子，他们母亲玛利亚就匍匐拜那小孩子。就俯伏下来敬拜，
耶喊耶稣啊，他们就来敬拜耶稣。看他们夫妇来敬拜耶稣，看到他们就来敬拜耶稣。所以弟兄姐妹，这位万王之王是何等的荣耀，何等的荣耀！请问，当总统召见你的时候，你会怎么样？哇，非常的怎么样？非常的荣耀，而且会怎么样？非常的说要准备好来怎么样敬拜？准备好来跟总统见。我们来敬拜耶稣呢，也是一样，准备好我们自己，有一颗谦卑的心来到这位万王之王的面前啊。我们不能跟主耶稣啊，你看我来敬拜。跟牧师说，牧师，你看我给你面子，我来敬拜上帝了。不是，我不是为牧师来敬拜上帝，不是为你的好朋友跟你的好朋友说，你看我来敬拜上帝，我为你而来。当然，我感谢主说他愿意因为你所以来敬拜上帝。但是更重要是什么？说因为这位王是配得我们敬拜上帝。是这样何等的荣耀，何等的荣耀！我们要谦卑在主的面前说，我们的一切才华，我们的一切恩赐、生命气息，都是他赐给我们。我们礼拜把自己来敬拜他，这一切在主的面前都要放下来，谦卑在主的面前说：主啊，我就是来敬拜。因为你是万王之王。在1743年3月份，有一个就是在英国有一个音乐会，那个音乐会是在演唱一首伟大的曲子，叫做《弥赛亚曲》。那当时候的国王就是乔治2世，那他在听这个《弥赛亚曲》的时候，你知道《弥赛亚曲》就是德国作家韩德尔所写的。这首《弥赛亚曲》是一个在教会音乐里是伟大一首圣诗。国王呢，跟所有的会众都听这首圣诗，诗班在演唱。这首圣诗里面就讲到耶稣的降生，耶稣的工作，耶稣的定十字架跟复活。当这首圣诗唱到一个阶段，唱到哈利路亚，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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哈利路亚。唱到这个地方的时候，国王就怎么样啊？就站起来了，所有的文武百官都跟着怎么样？站起来了。哇！为什么他们会站起来呢？国王听到这首诗歌，听到这么荣耀颂赞的这位弥赛亚的时候，听到这首曲子是这么的荣耀、庄严、荣耀的时候，这个国王就站起来，来敬拜这位万王之王耶稣。所有的这些旁边的人都跟着站起来。你看，这表示什么？连地上的王都要来敬拜耶稣，耶稣是万王之王。所以每一看，当一个正式的音乐会的时候，唱到这首曲子，唱到那个地方的时候，人就会怎么样？自动的站起来。有的人不知道为什么要站起来，是有这个典故。因为国王听到这个曲子，唱到这个阶段的时候，感受到说，这位耶稣是何等荣耀，配得我们是颂赞的上帝，配得我们称颂的这位万王之王。阿门啊！阿门！弟兄姊妹，在我们的生命里面，就是看到说，我们所敬拜的这位王是何等的荣耀。第三个态度是什么？第三个态度是甘心献给主。把最珍贵的礼物献给耶稣。这几位博士看到耶稣的时候就欢喜，然后就打开宝盒，拿出什么？第一个是什么？圣经描述的，第一个是什么？黄金。第二个呢？乳香。第三个没有。这3种礼物，黄金是献给谁的礼物呢？献给国王的礼物，在那个时代里面。人要觐见国王，要带礼物给国王。那给国王最合适的礼物就是黄金啊，只有国王才可以资格拿到黄金这个礼物。所以代表耶稣是全人类的君王啊。然后拿起那个
乳香呢是献给祭司的礼物。我们知道祭司在至圣所祷告的时候，就是要把那个圣香跟乳香所释出来的圣香燃烧在金香坛上面，来有馨香之气献给上帝。所以表示说，耶稣基督是我们的大祭司，完全的大祭司，他成为我们人跟神跟人之间的一个中保，带领我们来朝见、遇见上帝，成为我们人跟神之间的桥梁。所以代表耶稣是我们完全的大祭司。那末要是献给被埋葬人的礼物。那我们知道，耶稣我们知道在东那边被埋葬人都要抹那个没药，黄糊的做。那代表把这个礼物献给耶稣，表示怎么样？耶稣要为人的罪被钉死在十字架上，为人受害。表示什么？耶稣是我们全人类的救主，耶稣是我们全人类的救主，救我们脱离罪的捆绑。所以你就看到这3种宝贵的礼物献给耶稣了弟兄姐妹，今天我们承认耶稣是你的主的时候，我们有没有把最宝贵的礼物献给他呢？请问你最宝贵的礼物是什么？你说我没有黄金，还是但是耶稣要的是什么？我们的生命，我们的心，把我们的生命，把我们的才华献给主，求主你来使用我们。音乐之父是谁呢？巴哈，他是音乐之父。他说，音乐就是为了要来荣耀上帝，所以在他每一首曲子的最后都写3个英文单词，是吗 ？S Z D Sora Gloria Deo， 什么意思？荣耀上帝，归荣耀给上帝的意思。他每写一首曲子最后都写这 S Z D， 表示说这一切归荣耀给上帝。你看，这位音乐之父，他有这样的才华，他就是表明说，我得到这一些才华跟恩赐，为的是什么？荣耀上帝。弟兄姐妹，上帝给我们每一个人有不同的才华，不同的恩赐，为的是什么？彰显上帝的荣耀。上帝要使用我们每一个人，不要小看上帝给你手中所拥有。我们常常会看说别人有我没有，我们要看上帝所给你所拥有，给你的恩赐，给你的时间，给你的金钱，怎么样来善用主给我们来荣耀上帝。当我们在庆祝圣诞的时候，也是要回应说，用我们的生命来回应上帝给我们的这个宝贵的救恩。接着我们使人感受到，真的耶稣真是何等的宝贵。刚才提到，我们这就要去把主给我们的恩典能够回应出去。有一个圣诞节的故事，或许有人听过，叫做马丁鞋匠的故事。有一天，这个鞋匠在做梦的时候，圣诞节之前，圣诞夜之前，来摆一天，耶稣就跟他说：“我要来造访，我要带你到你家。”哇，他就很高兴，哇，我要打扫他的家，准备他的准备一个，他是鞋匠嘛，他最有才华就是什么，做那个鞋子，他就做一个鞋子要给耶稣送礼，然后呢，那就是他隔天早上起来，他说，他就在开始整理他的家里啊那天早晨因为天气很冷嘛，就像今天的比这个还冷他就在他家门口有个清道夫在那边扫地啊，很冷，就跑到他家门口，他就看到这个清道夫的时候，请他进来，就请他怎么样，给他一杯热的饮料喝，让他不会那么冷。然后再过了不多久呢，看到一个
穷寡妇过来，就是生病来到他的门口，看到这妇人生病了，就进来我给你钱，可以去看病看医生。然后过了一段时间呢，就看到一个妇人一个穷的妈妈就抱着一个带着小女孩，在街上走。然后这个小女孩呢，脚上赤脚，没有穿鞋子，因为她衣服都穿的很旧破烂。这个马丁就看到好可怜，看到这个妈妈抱着小女孩过到她门口，稍微停了一下的时候，他就看一下说，挺他们近。看到这个小女孩没有鞋子穿，就把那一双她做的最漂亮的一个鞋子，本来是要给耶稣，就送给这个小女孩说，这双鞋子给你穿。这个小女孩好高兴，看到这种漂亮的鞋子，在这圣诞节可以穿到那么漂亮的鞋。这个马丁鞋匠说，奇怪，耶稣怎么还没有来呢？然后就晚上到了就睡觉，睡觉的时候梦中耶稣就说，马丁，我已经来到你家了。真的吗？你有来过吗？是的。他说，因为今天在你家经过的3个人呢，你都接待他们。他说，你接待他们就是接待我。圣经告诉我，耶稣告诉我，说我赤身肉体，你给我衣服穿；我饿了，你给我食物吃；我在监牢里面，你来看我。说你们坐在一个弟兄最小的弟兄身上，就是坐在我的身上。弟兄姐妹，然后我们为主的缘故，坐在一个弟兄姐妹的身上，就是坐在主的身上。我们为主耶稣的缘故，坐在那些需要的人的身上，就是坐在主的身上。弟兄姐妹，这就是回应了耶稣的爱。你把你的生命给出去，圣诞节就是给的一个季节。耶稣把他的生命给我们，我们也要怎么样？把自己给出去，把你的关心给出去，给你的家人，或许你们家人、亲子之间，你的夫妻之间一定缺少过彼此给的那种表示，给一个感谢说谢谢，亲爱的，感谢你，你劳苦的这一年，至少用口头来表示，至少表示一点小礼物。你对你的父母亲有没有给说，亲爱的爸爸，亲爱的妈妈，谢谢一年的辛苦，有没有？有没有给出去？有没有给你周围的朋友说，亲爱的同学，谢谢你，我们做一年的同学，谢谢你，给出去，给你的感谢。虽然你不是很有钱，你可以给一个小卡片、谢卡，给。圣诞节是一个给的季节。圣诞节提醒我们，主给我们这么宝贵的救恩，他已经把一切的丰富给我们，也提醒我们把自己所拥有能够给出去，主给我们的爱给他们，关怀给他们，让这个世界怎么样？在这混乱冰冷的时代里面，因为基督徒的愿意给出去的时候，这个世界就怎么样？就有温暖，这个社区就有温暖，这个家庭就有温暖。阿们。弟兄姐妹，然后我们在座每一个弟兄姐妹，成为一个给的基督徒，你会发现，当我们教会成为一个每一个基督徒都是一个把爱传出去的人了，教会就怎么样？得救的人就增加了，阿们。是明年开始第2场崇拜，看到，因为我们愿意把爱崇拜、把爱传出去的时候，人就感觉哇，信仰从今后信耶稣真好，因为你们基督徒不一样就是不一样，你们能够愿意给，能够去关心，阿们吗？感谢主。最后一个，我们看到这一些博士，这几个博士他们的态度是什么？听从神的指示，有没有？去给后心说，你们去找到那个新生的王来报告我好去拜他。他真的要去拜耶稣吗？
他要把他杀害。你看他的人多么坏啊！可是这些博士们，他们听了以后怎么样？听了天使指示他们，神透过天使，神就指示他们，不要回去见叙利，要怎么样？从别的路上回本地去了，从别的路去，不要停，就是叙利王的本质。诗篇第1篇第1节说，不从恶人的什么计谋，不占罪人的道路啊，就是在这里。我们信了耶稣，不要再走那个老我的道路，不要在罪恶的道路里面，要走一个新的道路，要走一个神指示我们的道路，走一个神要我们走的道路。我们在这年末的时候，更加让人提醒，未来新的一年，明天就是新的一天，今天一个新的开始。我们是否还活在过去不好的习惯里面、错误的思想里面、罪恶的思想里面？如果你真的承认耶稣是你的主的时候，这也是提醒我真的相信耶稣是我的主吗？我把过去那些不好的习惯、过去不好的心思意念，都求主你洁净我，然后顺服圣灵的感动，走在主你要我走的道路，走在主你要我做的事情上，让我的生命有一个充满主你给我的能力。就当我们顺服听从主的指示的时候，听从神圣经给我们的提醒的时候，顺服神的领导的时候，你会发现你的人生不再一样了。你的生命会充满一个什么？充满盼望，充满能力的生命。啊，虽然圣诞的活动已经渐渐过去，但我们会看到，当我们真的让基督成为我们心中的主的时候，我们会看到一个新的位，一个荣耀的位。为什么？因为这荣耀的君王要带领我们进入一个，明年是中华民国几年？100年，叫双喜。神要带领我们，当我们顺从神的指示的时候，我们要进入一个新的一个年代的时候，神要带领我们，我们因为顺服神的时候，让我们成为神祝福的。我们未来的人生不再一样，不再过去过那种散漫、堕落、不信的态度的生活。我们要过一个什么？追求神的生活，过一个什么？赞美神的生活，过一个什么？愿意回应神的爱的生活。你会发现，你的人生会怎么样？充满了意义。你的人生会充满了活力。阿们吗？你的生命会充满了希望。阿们吗？因为神要透过你我成为多人的祝福。阿们吗？谢谢主，我们可以跟彼此祝福说：你是神要大大祝福的人。你未来的一年是充满荣耀的一年。阿们。好，我们一起祷告。亲爱的主耶稣，我们谢谢你，求主圣灵继续充满引导我们，让我们的生命这次让耶稣在我们的心中做主做王，让我们的生命这次愿顺服圣灵的感动和引导，让我们的生命成为神祝福的生命。主啊，谢谢你，求圣灵大大恩膏我们，让我们成为每一个人都成为福音的出口，让更多人得着主耶稣福音的好处。谢谢主，愿圣灵大大的充满我们，恩膏你忠心的仆人邓牧师师母还有所有的弟兄姐妹。主啊，让我们成为一个这个社区百姓的祝福。谢谢主，奉耶稣的名祷告，阿们。